我们再来看海南的消息。记者从海口海事局获悉，受热带低压的影响，昨天中午起，琼中海峡风力增大到阵风八级，抗风等级不足八级的客滚船于九日12时起停航。未来两天，海南、广东西部将出现大到暴雨。昨天下午，记者在海口秀英港码头看到车辆过海通道顺畅，检票通道秩序井然。售票大厅里有少量旅客在购买船票，暂未有旅客滞留。据了解，南海热带云团于昨天上午8点加强为热带低压，中心位于北纬16.9度、东经111.7度，距离海南省文昌市南偏东方向约310公里的南海海面上，中心附近最大风力7级，风速达到14米每秒。对此，海南省气象台已发布台风4级预警和暴雨3级预警。受其影响，昨天到明天，海南省将有强风雨天气过程，其中南海中部和北部海域、西沙、中沙群岛附近海面、本岛四周海面、北部湾海面风力将先后加大到6至8级，阵风9至10级。在降水方面，昨天早上8点至12号上午8点，最强降雨将出现在临高、儋州、白沙、昌江、东方和乐东等市县，过程雨量200至300毫米，局地雨量可达400毫米。新华社报道。